手肘抬不了。但是能等就等，能等到今年32岁了，还不敢。哎呦，好，这小腿。早走是一个很难改。为什么没有人打了呢？啊？为什么没有人过来打？今天周六吧，可能大部分都周天了。会很多。不要打，不要打，你们打，你们打，我多休息会儿。我觉得我的手感，我的手感不能再单挑又没了，我操！你们两个打啊，不要叫我了。你们打累了，我就算是投会篮。等我把我的中投练好了之后，再找你们单打。不然我70%的威力都没了，我操！出手点不够高。这个再高他也会爆到的，不行，出手点不够高，不够高，因为我没把它晃开。相信我，相信我，出手点不够高，不可能每个球都晃得动的，有时候你确实晃不动。妈的，偷学了我的左手是吧？你啥时候会左手的？为什么不用左手那个球？分开了，左手。
没有算呢。跳了，不要往前走了。刚才你那个距离很准的吧？他已经没有体力了。说他没有体力了。好来